长庚今日得了宝物，大喜事，贫道怎么也要给一份贺礼才行。李长寿忙道：晚辈得了前辈相助，如何能再拿前辈的贺礼？多宝眼睛一瞪：怎么，你可是瞧不起贫道？这多宝之名，那可是师尊赐下的。这是铁了心要给我封口费了。来，多宝道人张开自己的衣袖，里面这几千件灵宝啊，随便选。若你不能拿与你等身高之宝，那就是不给贫道面皮，贫道也是会发飙的哟。当有绝对打不过的大佬想用赠宝这种方式封自己口时，该怎么办？李长寿的第一反应其实是拒绝。自己已经得了心仪之宝，若再多拿宝物，就欠下了多宝道人的因果。但是多宝道人实在是太大方了，见李长寿不好意思伸手，多宝道人衣袖一抖，整个山谷顿时被宝光照亮，各类灵性充沛的后天灵宝在李长寿的身周缓缓荡漾，上上下下左左右右把李长寿完全包裹起来，还是密不透风的那种。差点被宝光晃瞎了眼的李长寿默默地抬手捂住自己的心口，这里很痛。该是什么样的宝藏大叔才能如此淡定地拿出数百上千件宝物，告诉自己来随便挑啊，最少也要拿走自己这个等身高的宝物。等身高，意思就是要自己拿出的宝物叠加起来跟自己身高一样。那横着放和竖着放，拿宝珠类还是拿宝塔类，那差别可就大了呀。怎么样，这些有没有中意的？多宝道人在灵宝圈外淡定地笑了一声。若是没有中意的，那贫道多给你换几批，咱们慢慢挑。李长寿仿佛看到了多宝道人脖挂大金链，手戴大金表，身着金丝宝衣，坐在圈椅当中，身形后仰。什么是寻宝专业户啊？这也太刺激了。而后李长寿悲哀地发现，他之前让寻宝纸人团在中神州各处活动，无聊之余做了一本洪荒灵宝录，收录了各类名气斐然的灵宝。当时还以为自己已经将洪荒灵宝认识了七七八八，今天见到多宝道人放家珍，李长寿才发现自己所知太浅太少。周围飞着的这一圈又一圈的宝物，随便拿出一件来都是后天灵宝，其中竟然还有几件后天极品灵宝。没有后天前缀或是灵性不足有所缺憾的，根本不可能出现在多宝道人的收藏中。这些宝物的品质不低，威能不小，极少在人面前显露，只是被多宝道人当作板砖来用，所以没有什么名气，不为人所知晓。那本名册就是个弟弟，不对，是个小弟弟。前辈，李长寿做了一个道揖，虽然很想大手一挥，五指攥拳，霸气地喊一声我全都要，但是最终还是理智压制住了冲动，自己跟邪教的因果万不能再加深了。李长寿传声，大法师有训诫，弟子修行尚不算深厚，不可依赖法宝，以免怠慢了修行。若前辈执意相送，不如送弟子一套品阶相当的五行灵宝。晚辈最近琢磨一些五行大阵，刚好能够用得上。大法师说过，宝物再多也不能融入自己的大道中，对弟子修行无增益。弟子这就立下誓言，刚刚与前辈是第一次见面，此前晚辈什么都没有见到过。天字1号挡箭牌，玄都大法师。当下李长寿朗声诵读大道誓言，言说自己若将此前所见之事外传，就遭天道降下天罚。多宝沉吟几声，目光复杂地看着宝光中站着的李长寿，叹道：长庚，你莫要这般，我对你的人品还是信得过的。言说中，多宝道人洒然而笑，袖口一张，将这些灵宝尽数收回，看李长寿的目光多了几分歉疚。长庚，你修为不高，年岁不长，怎的说话这般令人回味？确实，
宝物再多也无用，有一两件护道镇压气运的先天灵宝也就足够了，始终是不能将它们融入自身大道之中啊。多宝深深地叹了一口气，又道：你且稍等，我记得有套宝物我搜集了几千年，刚好是五行所属。李长寿握着落宝铜钱，也不由得有些期待。多宝道人在袖中摸索一阵，整条胳膊都快伸进去了，方才捞出了5颗不同颜色的宝珠。这5颗宝珠明显是一整套法宝，蕴金木水火土5行之力，且这5行之力无比纯粹，不含半分杂质。当初有清玄雅送给自己那一颗土星宝珠，如果只是初级5行珠，那今日这5颗宝珠已经是后天宝物能够达到的极限。多宝道人抬手推送，这5颗宝珠缓缓飞来，在李长寿身周轻轻旋转。也不知多宝道人用了哪般的神通，这5颗宝珠已经是自行认主，对着李长寿传递出亲切之念，又有诸多5行道法的感悟在李长寿的心底浮现。李长寿张开双手，5只宝珠缓缓飞来，落在李长寿的掌心，上下漂浮着。刚想将宝物收起对多宝道谢，李长寿突然轻咦了一声，在这5只宝珠正中感受到了一缕飘飘渺渺的空灵道韵，仿佛蕴含着超脱之意境。5颗珠子凑成一套，可算作先天灵宝。李长寿略感头大，这般先天灵宝用来做小琼峰的阵法核心，那也太过暴殄天物了。前辈，这珠子太过贵重了。哎，多宝道人眉头一皱，长庚，你可是瞧不起贫道？一点小玩意儿罢了，收着收着，都说了这是伤你化身的赔礼。多谢前辈赐宝。李长寿做了一个道揖，将这5星宝珠与那一对落宝铜钱收到2只宝囊中，贴身放好。这半年的功夫也算是没有白费了。多宝道人像是放下了一件心事，目中流露出几分释然，笑道：长庚，还与我一同……哎，他怎么来了？谁？李长寿心生警惕，而多宝道人抬手对着天空一点，笼罩方圆千里的紫金钵盂轻轻一颤，消失不见，眨眼便出现在了多宝道人的掌心中，化作5寸的直径，被多宝收入袖中。随后多宝抬手拉住李长寿的胳膊，道一声走。言罢轻轻一跳，2个人周遭的环境顿生变化，出现在了李长寿刚才走过一次由多宝道人挖出来的土洞中。这个土洞非同小可，这可是截教大弟子钻出来的宝洞，隐蔽性堪称绝佳。2个人蹲在宝洞的角落，多宝道人在怀中拿出了一只宝镜，对着宝镜哈了一口气，镜中顿时出现了一朵风驰电掣的白云，白云之上坐着一名老道，老道身周包裹着淡淡的云雾。但多宝道人又对着宝镜呸了一声，那些云雾缓缓消散，露出了老道的真容。棕色道袍，方正脸型，双抓鬓，大垂耳，肩头飘着一只青铜灯盏，这不正是道门阐教副教主燃灯道人吗？多宝道人还怕李长寿不认识，主动介绍：此乃阐教副教主，据他自己所说呀，跟咱们3位老爷同一辈儿，一般贫道见了他也要喊一声师叔。李长寿的心底泛起了少许明悟，忙道：前辈，他若离这还远，咱们先走就是。他看到了我的钵盂，且此前也见过我用这钵盂。多宝道人沉吟几声，言道：不忙，先看他来此地作甚。他虽是咱们道门前辈，贫道倒也不怕了他。你放心就是，燃灯道人哪怕是副教主，也不过是个外人。3位老爷最看重的还是道门道成自家弟子，
若燃灯副教主也是来寻宝的，那我暗中放几样宝物在此地，让他拿去就是。不知为何，李长寿在多宝道人的言语中听出了对燃灯道人浓浓的不满，于是心体安稳了大半。根据李长寿的推断，燃灯应该是为落宝铜钱而来。若真是如此，封神故事中那萧生曹宝用落宝铜钱抢走定海神珠的一幕，绝对就是燃灯导演的一场好戏，把赵大爷给带坑里去了。今日我取走了落宝铜钱，绝了今后之事，更是让燃灯失去了夺定海神珠的机缘。莫非燃灯因此有了感应？李长寿道：前辈，晚辈也与这位燃灯副教主有过接触，此前怕是还得罪了他。哦，多宝道人不由来了兴致。你如何还能与他产生了间隙？三言两语，李长寿传声将上次与燃灯的交涉简单的说给了多宝道人。他自然不能实话实说，只能说自己最初不认识这位阐教前辈，不小心骂了燃灯几句，也未说当时赵公明与黄龙真人在旁看着。多宝道人细细品来，稍显富态的面容上露出了几分恍然，又禁不住抚掌大笑，抬手对着李长寿轻轻打了两下。你咋这么多心眼儿？哎呀，未能亲眼见到这一幕，真是憾事，憾事啊！李长寿低声问：前辈您似乎对这位副教主前辈……哎，有些事不提也罢。一听到这般口吻，那就代表着说话之人迫切的想吐槽。李长寿顺水推舟，正色道：晚辈总归是想多了解一些，免得以后出现什么差错。于是多宝轻叹几声，娓娓道来：最近这几万年，两家摩擦不断，他们阐教那边经常有道友无故挑事，有时这边也有同门嘴上失言，每次出这些事啊，大多都是贫道赶去摆平。这一来二去啊，跟这位前辈也就接触的多了。哎，长庚啊，你以后还是少跟这位前辈高人来往，与他言说话语也要注意一些，莫要什么错漏之言被他抓了把柄。这位前辈高人，心思复杂得很呐。李长寿大体是明白了，顺道一提，多宝燃灯这般高手，仙识探查到底能探查多远呢？这都说话说了半天了，镜子当中的画面还是那般。如果不是那些快速后退的云朵，李长寿还真以为这灵宝镜子出错了。正要问询，李长寿仙识边缘捕捉到了燃灯的身形，而自己仙识刚捕捉到燃灯身形，不过转眼燃灯已经是出现在了牛腰山谷上空，一股大能威压铺天盖地。下方还在昏睡中的牛妖一族顿时在梦中瑟瑟发抖。多宝道人的探查范围，自己的探查范围，李长寿的心底莫名的有些无奈。原本觉得自己修成金仙，有人教大腿做靠山，也算是有了能在洪荒图谋一点小灵宝的实力。哎呀，文字经还是写9000遍吧。让师妹代劳一半，师兄有所需，师妹服其劳嘛。哎，挺好。来了来了！多宝道人低声道了两句，眼底露出少许明亮的光芒，与李长寿一同屏住呼吸，关注着镜中情形的变化。此时他们收回仙识，免得被燃灯察觉。多宝手中的多宝镜自然也是探查类的灵宝，隐蔽性与反侦查能力十分的出众。就见燃灯坐在云上，在此地转了2圈，而后拿出琉璃宝塔，抬手一送，这宝塔转眼就化作数百丈高，塔尖涌出了道道仙光，转眼又将千里范围笼罩在了仙光中。燃灯又对着资铁城屈指一弹，资铁城的大阵瞬间破碎。此地主事者过来回话。这冷漠的嗓音配合着燃灯道人此时露出的威压，让资铁城中还没在紫金钵盂镇压下回过神来的妖族再次陷入了骚乱。不多时，那3头金仙境的牛妖赶到了燃灯的面前。
燃灯轻哼一声，这3头老牛膝盖弯曲，下意识的就跪在空中。拜见前辈。莫要说废话。燃灯冷然道：此地可是你们族地？是我们族地。燃灯又问：此前此地发生了何事？若有半句虚言，今日你这一族也不必存了。当下3头牛妖你一言我一语，慌忙将此前所发生的事尽数言说。在牛妖的描述中，他们先是遭到了一伙来路不明的人族兵马攻打，但是对方出现片刻就立刻退去，似乎是用了什么障眼法。而后那紫金波鱼现身，将方圆千里笼罩起来。燃灯坐在白云上，不断地掐指推算，眉头越皱越深。他此前在玉虚宫中修行，心底突然就浮现出了少许的警兆，推算之下，似乎与自己今后稻谷关联极深的宝物被人给取走了。这般的事情纯粹是自身之道与天机共鸣，只会让他知晓此事发生具体如何一概不知。燃灯立刻凭自己的琉璃盏细细推演，循着一丝天机推算出了此事发生的具体方位，立刻赶来此地。然而燃灯此刻所不知的是，在他抵达这处山谷的同时，李长寿已是分了部分心神，开始在中神州6处地形相似的地界做斗法痕迹的伪装。顺带着李长寿的本体也驾云飞出小琼峰，去了破天峰。又到了给圣人老爷上香的日子了。李长寿前脚刚飞到百凡殿，牛妖山谷上方的燃灯已是思量出了个大概。